在非洲那片盐田最冷酷无情的角落，生命的延续并非仰仗上天的恩赐，而是凭借着不屈的忍耐。在有毒的碱性海水与酷热交织的炼狱里，大火烈鸟却寻得了一处天然的避风港。千只火烈鸟汇聚于此，荒芜的泥滩摇身一变，成了熙熙攘攘、满是锥形土丘的城市。这里是新生命诞生的摇篮。脆弱的雏鸟身披灰色斗篷，躲藏在父母温暖的羽翼之下，那是它们最坚实的保护伞。然而，在这野外，如此大规模的生命聚集，也暗藏着与生俱来的风险。生存的气息混杂着干渴的焦虑，随风飘散，引来了一位不速之客，一只雄性蜜獾。它是个顽固不化的极端分子，被体内那永不停歇的新陈代谢驱使着。对它而言，这片火烈鸟的殖民地并非什么自然奇观，而是装满蛋白质的宝藏库。蜜獾有条不紊地展开行动，它穿过柔软的泥浆，深入殖民地内部。这时，火烈鸟的预警系统瞬间启动，它们可是集体警戒的高手。一只火烈鸟脖子一竖，紧接着几百只都跟着竖了起来，好似一片潜望镜的海洋。刺耳的警报声划破了原本的寂静。蜜獾见状，突然加速，在水的浪花中冲过浅滩，妄图以侵略之姿分散鸟群，开辟一条通往巢穴的通道。但今日群体的本能占据了上风，成年火烈鸟没有选择逃离，而是紧密地聚集在一起，形成一个充满活力、混乱却有序的粉红色方阵。它们闪烁的翅膀宛如一面令人眼花缭乱的屏障，而下弯的喙本是温柔的象征，此刻却成了锋利的刺杀武器。蜜獾发现自己被困在了一片细长的森林之中，但它凭借着弹性十足的腿，咆哮着冲向一个开口。可每一次前进，都会迎来火烈鸟如弹幕般的攻击，还有翅膀那无情的鼓声。
集体压力如同一座不可逾越的大山，即便是最顽固的掠食者也有其极限。蜜獾终于暂停了攻击，他的外套沾满了泥巴和碱水，用最后一次挑衅的姿态转身向干草堆退去。这场冲突只是千百年来生存交响乐中的一个小小和弦。在生态系统的宏大舞台上，胜利并非总是属于一方。有时，生命的延续仅仅依靠着集体存在的力量，那是对韧性最光辉的肯定。在白色沙漠的中心，今日的冲突不只是捕食者与猎物的较量，更是大自然永恒交响乐中的一个动人音符。在这无情的风景里，生存不只依赖个人的力量，更在于那无形之中紧紧相连的集体纽带。那粉红色的堡垒依旧屹立不倒，成为坚韧的光辉象征，以及我们星球上生命永恒的心跳。自然界还有无数非凡的故事等待诉说，若你被荒野的美丽与残暴深深吸引，不妨点击关注，加入我们的下一场电影之旅，在评论中分享你对集体力量的独到见解。感谢你与我们一同踏上这段奇妙的旅程。